台下观众尖叫声不间断，热烈欢迎参赛队伍上台。红色上衣搭配七分裤，赤脚上场惊艳全场。不过怎么音乐还没下，选手就开始边跑边跳，还有人狂摸脚底，因为好烫好烫。选手们强忍不适，咬着牙，每个动作铿锵有力。一结束，已经有选手脚底起水泡破皮，站都站不稳，得要人扶下台。如果你们是打赤脚的，务必去做好一些脚部的防护措施哦，不然真的这个地板真的是会煮熟的。星光杯街舞大赛举办第二天，由于舞台在户外，经过长时间曝晒，竟然发生烫伤意外，造成五名选手送医。这温度啊，基本上超过39度、4度以上啊，它持续时间啊，比如说在那个原地的持续的一个热度啊太久的话，就能造成皮肤的这个表皮层及真皮层受到伤害之后，造成水泡的形成。医师解释，近期天气炎热，金属或塑胶材质被阳光长时间照射，已经超过皮肤能负荷的温度。选手们展现武技之余，也得做好防护措施，避免受伤。华视新闻李宏杰、蔡志敏台北报道。Hello， 我是蒋欣梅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